不是只有这样子而已。刚刚录的这样子，那现在这个类似像新兴产业，它不是只有这样子而已，我们先把它的原料先找出来。它会有2次的变身，就是一个新兴的这个黑金产业，一个华丽的转身。哦，华丽产的。但是你看它这种华丽也没有我们这样华丽啊。是啊，那我们要转身喽。没有，我们要转身，我们要往前走。会破掉吗？为什么感觉下面比比啵啵？对啊，我也感觉得到啊。对啊，颗的。而且听说这边，你刚刚说什么？这边是比较大颗的，对不对？对，这个是我们这非常，等一下你绕起来就知道。这是弟弟跟爸爸。对，这台你有看过这台吗？这是什么？这台就是在捞蚬的，后面有个袋子嘛。对。它袋会往那边一直喷，然后拿起来，你要抖，用吸的。用喷的。用喷的。它会把蚬喷到这个网袋里，然后再洗。好聪明哦，是谁发明的？很久以前就有。妈妈也是这样弄。对，是哦。弟弟教我如洗，然后我们做的比较简单，就是我们负责推这个白啊。为什么？哇！可厉了吧？这也太夸张了吧？这样好肥哦。已经养到4年到5年了，养这么久哦。没有，它要往那个方向走啦。然后它下面在喷呢，动就在喷了，然后在土里面，那要洗它。就是它原本是住在土里面，所以它被喷出来的时候，它里面会含土，所以我们要这样把它洗，把黑黑的洗掉，把土都洗掉，给它洗拉拉。对，就可以把它丢上来，放进来的。那是谁决定说你要站在这个位置？习惯，对。对啊，是什么？它是 C 位哦，C 位是吧？好了，我们姐姐骗弟弟说那是 C 位。对啊。左手拿着就好，拿着往着就好。为什么你在乘凉？有了吗？有，这边。下去洗。那有洗啊？什么意思啊？为我身体要痒？它不是就像洗衣机这样洗一洗它就掉？这样可以了吧？还那种跳，这么大一个呢？这很重哎。这个要先让它到后面，有没有？它空间很大，你就甩，就进去了。喷到好，来，收了。还有下一批，来走吧走。其实踩黑蚬啊，前面这个多的很重要，因为其实你这一条喷过了，它下一个在走的时候就要注意这条走过。这边很多呢，我现在踩的都是呢，爸爸没有收到呢。爸爸走歪了。正式在走的时候，爸爸歪路不要走啊，不然你会漏手啊。好了哟，可以再来。太重了，这个很多。这个好多的，这个超多的，这个太重了。好，来过来，那个过来。你不要帮他哦，不要看他怎么甩到我。可以哦，他对讲。他不会，他甩不到我的。这个帮你拿近一点。你甩啊！不行，你不能在那边。你甩啊！你过来，这里。弟弟，你帮我。还有没有帮我？你帮我拉到后面。好，我这样，你要弟弟帮我来，姐姐过来，你要旁边，过来，呀，在前面。为什么姐姐在前面？对，来，收你，来。弟弟也要认真甩。随便你甩。1、2、3。还好吧。我好累啊！我的拉而已，我核心好重。那你们以前在做这个事情的时候会动怒吗？不会啦，像他这样动怒吗？会啊。就想报仇哎。他应该不会动怒，因为动怒是弟弟动怒。那你有站过这个位置吗？不会啦，那个位置，我都马被叫去做 C 位。你看，他叫去做西，怎么可能只推没有叫做是，那怎么吵架嘞？对啊，因为他到这里了嘛。再来一次，我洗一次给你看，好好不好？好。来。我这一个人轻松很多哎。还有东西，你要不行，你要说这不轻松，你要对位。我好累哦，对。这个也不少啊。对，这么多。就可以说很重，来了。去哪里？我跟你说，这个收属于是姐姐叫，你叫她当面前面。来，姐姐来。我没有站过这位置，你要教我啊。来，姐姐来。在这个位 C 位站多久了？这个吗？从我会抓我就一直站在这个位置。你都没有换过。对，我别的不能做，我这段时间我帮你先报仇一下，好，没有让你知道什么叫一起来。去哪里？回来，我来哦。没有喷到。看吧，害神没喷到嘞。幼稚园。
哦，你现在挺通大皮的。你是从小就在这边帮忙？没有，我本来是公关公司难怪。上班。啊，然后什么时候回来5年前。5年前。你有离开过吗？毕业以后就来啊。毕业以后就来了。对啊。我弟弟本来是应用外语系，然后也是因为家里养殖，其实就是像这样子，其实越来越养的没有那么好，所以他才转学去读中山大学的海洋科学学。那段时间就是文革大量暴毙，然后想找出到底是什么问题，所以才去读那个科系，然后想说学习一些东西。但这是答案，你跟学文革干嘛？就是它都是养殖相关的啊，而且养这个黑蚬其实跟养文革它有一些雷同的方式。对，养殖的部分我们会一起讨论做新的养殖方式，像我们导入科学化管理，对，然后就是用显微镜去镜检，这个是现在渔民我觉得比较需要去调整的。像弟弟的角色会有一点像，他就会赶快看这个水质的状况，找向，然后跟如果是几滴剂嘛，然后如果有问题赶快换水，或是我们赶快补水，或是我们赶快做光合菌、益生菌去。我怎么觉得这个整个养最辛苦就他嘞？对呀，他要帮忙调配，然后顾他的健康。又要洗啊！好了，这个就是他们家的蚬，但不是只有这蚬哦，接下来蚬会变身到下一个阶段。弟弟，你自求多福好。好自为之。它一般是这样子啊，这边我们刚刚捞起来，对不对？对。我看过最夸张的是在台南那边，是这个机器就在旁边。哦。它捞起来直接哒就分了。是在分东西。那你看下面这是刚刚我们捞的嘛？我们今天我们没有补这么多，所以它在哪边？它会在这边变成是人工的。人工分哦。用人工分哦。对不对？这个本来是应该用这个分嘛，对吧？对不对？对啊。这是。妈妈。妈妈笑的。哎呀。吃蚬真的有用。啊，这个完了之后，接下来。再来我们会去吐沙。吐沙。对。怎么吐沙？可以看一下这个。它在喷这是什么东西？这个是臭氧，微分子的活氧，跟我们气泡水不一样。它其实很像的概念，就是打氧气进去，让它增加它的溶氧。你闻不到啦，因为它也会散逸。那个臭氧味道，但臭氧有味道啊。可是不会很明显啊。可能一个打到里面去，所以不明显的。对。但不然臭氧水的味道很明显。但是我们有调浓度啊，臭氧是增加它的水中的溶氧，让它可以吐沙吐得比较干净。它的肉超多的啊，就这样。都好肥哦。你们自己不做洗牙？也会。我的做法是生的嘛，你生腌，我先冷冻嘛，我冷冻2个礼拜之后，对，然后把它拿出来，用那个过滤水把它洗完之后，把它放在旁边，然后再把它调之后把它丢进去，就把它盖起来，它就丢进去。那你怎么吐沙？他吐完你保养头啊，你快吐干那样。所以买回家是吐好的。我去买那家没有吐好，我就不会在这个。哦，是哦。对啊。所以我们其实现在就是很重视这个挑选，我们的一颗一颗敲过再出货。其实我们说文蛤，我们用眼睛看就可以知道它有没有坏掉。可是以黑蚬来说，它整颗都是黑的，它嘴巴又是尖的，所以其实它就很仰赖你听声音去辨识它，锵锵锵，去确认说它有没有包土货。来，沈伟如来，所以你挑，你先挑，你觉得没问题的，你就放这边。没问题，没问题，因为你可能都有问题。没问题，这个给你试看看。有问题。你唔安尼，你这个有问题，过来，来，用敲的，这个没问题。好，这个是清脆的。确定哈？嗯，没问题。嗯，好棒哦。哇，怎么都没问题？那请问刚刚那个有问题的在哪边？不知道。在这里面其中一个啊。真的假的？当然啦。谁啊？正常啊。没干，你太强。哦，这样。哎，这个不一样哎。不一样。妈妈都提示他。怎么每个都很像啊？对啊，你拿两颗放在手心敲。可是为什么我刚这个转一个角度它就没事？你看。声音还是不一样啊！对，丢地上，对，这样子丢到这边来，对，真的假的？对。都土。哎呀，包土的，都是土哎，啊他人哎，它没有肉啊，它就死掉了啊。哦，空壳就对了。对啊，你没有挑起来啊，你带回去煮的话，你整锅都是老巴烂泥巴。啊，我买回家也要这样敲哦。大家煮。哎，我刚好放墨鱼汁吗？哦。哎，我们接下来有什么东西可以吃吗？一定要准备料理了。好好，对啊，那不要敲了，来，我们去吃东西。可是你可能先要敲一敲才能够下去煮啊。这是什么？这个是炒的蒜香炒黑蚬。哦，啊，你们都不用加别的，就只有蒜头。全部都没有调味，吃原味。
蛮好吃的。这是肥吗？这个不是这个是因为它有泡酱汁，所以它是相对肥，对，相对肥的，肥满度对吧？就比较饱满。像你这个是有穿过嘛，对不对？我们是用熟腌。为什么怕生腌会有问题哦？怕菌啊。好吃啦，就是熟腌之后，为了确保这个菌数，这真没办法。但超好吃哎，因为这样就可以吃到肉满满的、肥肥的，水分又多。当时的这个黑蚬是日本来这边契作吗？对，我们也是日本契作的，一般都这样子的。是哦，对，我们就是以前就是整柜回销日本。日本人自己为什么不好好养？这边成本低啊，日本高啊。其实还有一个日本养在湖海交界，他们一直都没有这样的区域可以去专养。没有地啊。对对。一开始用契作的方式，那我把我的种拿去那个地方。对对啊，可是它严格规定就是你不准把我的这个东西卖到你自己的地方。对，大概10年前吧，我们就开始养了。这也有放蒜头嘛？对。有，好甜哦！这个汤啊，完全就是用鸡脚、猪脚跟蚬去熬出来的。对啊，再放个面线进去，超好吃的。所以鸡不是重点啊，鸡只是配角。鸡肉也好好吃。这个是很特别的，这个是台湾鲷，而且是海水的鲷。海鲜吃一下，我们是清蒸而已。然后等下你们可以试一下，沾一下我们的蚬酱油。什么酱油？蚬做的酱油，黑蚬酱油，它是纯酿酱油，它有加蚬汁，回甘明显。你的酱油是用你的黑蚬要怎么弄？先做成蚬精还是？对，做成蚬精，高浓度的蚬精。所以你就给它这个蚬精，但不是包成这样子。对。然后再给酱油炒，酱油做好之后再把它放进去。对。就是最后做调煮，因为其实像这样的东西，一开始也有试过，说是不是应该要跟酱油一起发酵，但它毕竟是海鲜嘛，对，所以我们最后是用最后调煮的。我们的蚬精是用陶瓮去滴10个小时，所以它已经褐变，它尾端的时候很明显，甜甜的，对，而且它有一个烟熏味，都是自然产生的。说真的，我觉得蚬啊，对我来说最可惜的一件事情就是它本身的肉其实不是很饱，不是很饱的情况之下，如果用这样的方式，就这个说真的肉已经没有什么。他就是喝了这个汤了，就肉比较可惜啊。但这个其实这个肉是可以拿出来做料理。以前我妈妈在帮爸爸补那个蚬的时候，也是都肉都不吃啊，都只喝这个汤。一般都这样子，可是这个肉挑掉很好吃。然后我们把这个肉挑起来，我现在随便煮一个来吃。好哎，好吧？是要肥的哦。没有，就挑起来就好了。我要帮忙挑。对啊，不然。本来是没有这一趴的，对，就想说既然来了不要浪费，不然那个大家都喝了汤都不吃东西。对啊，帮蚬找一条活路。创造一些机会。你蛋黄打发吗？我要把它打成沙拉酱。放进去。好。越来越像了。来，倒，好。这么多？还没，再来。好。原来这全部都是油哎！你不晓得哦？我不知道哎。然后出来，再来，好，美乃滋。对耶，是沙拉的那个美乃滋哎。好现在这个美乃滋打起来了，对不对？然后我们接下来就做结合，来一个它这边腌的酱油，因为我觉得这个蛮好。所以你是要做饭团？我这个做一个类似像手卷里面的酱。好鲜哦！这辣手卷是吗？放进来。给它泡在里面。然后白芝麻帮我放一下。这变成沙拉前菜了。这不是，这个是待会还要再做主汤，这边更简单。白饭现在做这个就是日本长的石川冻，是只有海港吃得到，只有种辣的地方才吃得到。就辣汤泡饭。对。哦。这碗应该很好吃。好吃哦。那满满的辣。然后这边做调味。它这么鲜还要调味？你可以喝喝看，然后再放一点日式酱油进来，它就不一样。鲜的。好，你就摇一摇，日本料理。对耶，料理对耶，怎么差一个酱油差这么多？现在这个滚，对，你把它倒过来。汤泡饭。所以我家里用蛤蟆也可以咯。可以，当然，蚬精剩下来的蚬肉我们可以这样弄。那现在这边就是另外一道。所以你们先试试看，我这边边包。那个是就你汤匙筷子，对，没关系，你们吃。那你工作我们自己吃。我点了把它夹。看起来很好吃。弟弟最辛苦。哎呦，这你会让哦。好，我们今天就包2卷。没有，不够，他还
要拍。哎，出发喽！看起来很好吃。哇，好鲜哦！简单啦。辣酱泡过它真的比较肥耶，比较软，哦，不会柴柴的。而且没想过，同样一个桌子上的东西，居然可以变成不同的料理。汤好像熬很久的感觉，好鲜哦！这个手写好好吃哦，哇，完全变成不一样的东西。弟弟最辛苦。哎呦，你会让哦。好，我们今天就泡2卷。哎，没有，不够，他还要拍。怎么样？很好吃哦。这当然是好吃。对，超好吃。大家不吃的东西，你只要稍微转换一下。最厉害的是，因为我们刚吃到那个辣就是干干的、柴柴的，可是你看我们这样泡起来，它整个都又变饱满了。对，然后就有点酸酸的，又很开胃。对，就跟我们想象中那种辣只能做成配蒜头这样炒。其实很多哎，包括比如说你这个你要把它煎成那个欧姆蛋也很好吃啊。你说用肉，然后去煎哦。对，它其实很多利用。像这个我有这么多的量，以前我们家开居酒屋，我甚至会把这个剁成碎肉跟猪脚的放在一起，然后下去烤成肉串。辣哦。对啊，这些都是很好的味道啊。所以辣第一道先把它的精华煮出来。你精华出来是显金单型坦白。对，然后再把这个碳点感，剥它2次皮啊。对，还有很多无限的可能变化，我觉得。但重点要有你教啊。没有啊，大家都看电视都看得到，我都该讲都讲啊。没啦。对，有了，还有很多啦。哦，真的。对。那我们下次再来好了。好，我先走了，拜。如果您也喜欢我们的节目，请订阅詹姆士出走料理 YouTube 频道，并且开启订阅小铃铛，接收影片最新的通知哦。感谢您。